最近王鸥的一组海边照片让小编惊艳了。王鸥选择了一件淡淡的薄荷绿衬衫搭配同色系半身裙，搭配出来的感觉特别的清爽。王鸥已经38岁了，但是看起来还是那么年轻，一身薄荷绿看起来很有夏天的感觉。衬衫上面淡淡的薄荷绿有点渐变色的设计风格，整体配色看上去并不会太过单调，显得特别的高级，并且上面还有淡淡的花纹图案，还巧妙地起到了点缀的效果，让这身穿搭有了视觉重点，增添了不少高级感。一身淡绿色印花乍染衬衫搭配百褶裙显得温柔无比，浪漫从容，搭配了一双橙色的凉鞋，在夏日也是风情感满满，随风扬起的长发在海洋边更加的清新，给人以沁人心脾如沐春风的感觉。王鸥自身的气质真的是优雅十足，复古温柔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